攻读鲁印圣训第二册第354页，翻译的话，马来西亚吉隆坡妙音佛堂两天法会，济公活佛慈训，巍峨的佛堂像灯塔明亮，挥手黑暗涌向希望，祈祷着娑婆有情来播种，冰地会化解春带芳，天地无言，万有运行无妨，终看透数分和警觉黄粱，叹一生青春在，心累积多少泪，是悲后伤痛感到孤寂，曾经拥有才会明白幸福到来，瞬间已发现道德清香，心中有爱修炼是水，美景开拓我为众生奔忙，吊祭感恩的心，吾乃济公活佛奉母命下东土进妙音，进门闲参黄母娘。